上荷叶凌厉，洒塔下烟坠般那彩的流星逍遥逸，茫茫前路波澜烟尘，一壶去谁来饮？长歌星官缥缈里，斟一别望江湖去，风雨潮头独立，望人间唯一。琴剑飘零兰愁扎着长山火与冰，羡慕你身归期，无常乱天命，正邪泾渭分明，天阙有情表别离。人前是一命一句，将百代之瞬息，直到万般艰难穷天一剑击征破樊笼。千针泪里寒淡如初，对心泪落下几，春梦大马平满心狂又偏敌我。我以刹那光阴更踏过天下第一，风云际会逐鹿而行，谁陨落谁人万顶，恩仇将报却不得潇洒快意，何必去过蓝印，若是空余退回不遵行举行命定，生来不屈打破天地，做不认命的蝼蚁，星星之火无畏勇气，不知悔改横行无忌，不惧长夜第一缕流星，幻剑斩光明，一袭白衣一身侠气，长歌几抗敢相冲，天下王位让人虚心，岁月都转相依，将落后你西北少爷的灵脉吗？好，都给了，看你这个妖怪能吃下多少。怎样，滋味如何啊，老妖怪？有意思，有意思。哎呀，这就是人与魔的区别，人是血肉之躯，生命只有一次，而我们魔鬼精怪却是长生不死，想尽办法让这些凡夫俗子来与我为战，说是为了拯救天下苍生，却是害了他们。这些死去的人不久之后又将为我而战。封剑法，
灵禁绝。啊，叶师弟。助你一臂之力，你们是这么多年为数不多的，可我能出本来灭不得人。我说你怎么用一块破布遮住了身体，不敢见人？原来是你怕你长得太丑吓到人家。哼，见牙为止。小妹妹，何必呢？这么美丽的脸如果被伤了该多不好啊。好了，日食也结束了，再打下去得不偿失，走吧。等女儿，妈妈，再见了。刁女被无心罗刹抓走了，小爷我终于不用受她欺负了，我终于自由了。小爷，注意点言辞，否则将来要吃大亏的。出去了，你别吓我。当初刘湘被九寒宫带走后，我遇到了无数对我有好感的女子，但是都被我严厉拒绝了。哇，没想到楚巨老竟然如此痴情，实乃无灯楷模啊。别忘了聊天群记录可以保存7天哦。啊，表弟，你怎么用我手机发消息啊？哎，今晚的月亮好圆啊，只是缺少一起赏月的人，难过，爱得上棺材。